大我五岁的前妻喝多，我去接他。我喝点儿啊。不行啊，我你等等等等。瞅着给喝的呀。你谁呀？我老公我谁？我就这样。你瞅我干啥呀？看见你就开心呀。你没喝多呀？我刚才看见你来了，我故意装作的呀。你这心眼子咋用这地方呢？刚才说你是我什么？我是你前夫呗，我是你啥？刚才是不是担心我了？我担心你呀，你这么大人了，我担心你。哎，哎呀，让你亲了吗？你就亲呐！再说那小子是谁？你跟他喝酒干啥呀？这是个乙方。那我给你带来，你不就签不了了吗？签不了，签不了呗。他人品那么差。再说我老公比谁都重要。哎，你说你说这样，烦死！让你叫老公了吗？我跟你讲，咱俩没复婚的啊。我错了。我告诉你啊，以后你再喝这些酒，你让我逮着的。知道了，老公。还叫老公呢？我说话是不是不好使啊？家庭守则第三条给我背一遍。宝宝说什么是什么，自己不能做决定。记住没？哎呀，还敢骗我？这还装喝多？你是不是故意装喝多让我开车呀？我跟你讲啊，下个礼拜不对，这个月都你开，等啥下去啊？逮着个屁的！